济南哮喘病医院专家提醒您，夏季多吃这些食物可以缓解经常咳嗽的朋友快看过来吧！夏季容易诱发咳嗽的疾病一，普通感冒引起的咳嗽特点多为一声声刺激性咳嗽，好似咽喉瘙痒、无痰，不分白天黑夜，不伴随气喘或急促的呼吸。症状：嗜睡、流鼻涕，有时可伴随发热，体温不超过38度，精神差，食欲不振，出汗退热后症状消失，咳嗽仍持续3到5日。原因：温差变化大时多见，一般都有受凉经历，如晚上睡觉蹬被、穿衣过少、洗澡受凉等。二、流感引发的咳嗽特点：喉部发出略显嘶哑的咳嗽，有逐渐加重趋势，痰流少至多。症状：伴随明显卡嗒症状，累、涕，呼吸道分泌物增多，常伴有38度以上高热，一般不易退烧，时间持续1周。高热时咳嗽伴呼吸急促，精神较差。原因：病毒感染引起，多发于流感，常有群发现象。二、咽喉炎引起的咳嗽特点：咳嗽时发出空的声音，症状：声音嘶哑，有浓痰，咳出的少，多数被咽下。原因：咳嗽多为炎症分泌物刺激，常因受寒引起。四、过敏性咳嗽特点：持续或反复发作性的剧烈咳嗽，多呈阵发性发作，夜间咳嗽比白天严重。症状：痰液稀薄，呼吸急促。原因：由抗原性或非抗原性刺激引起。五、气管炎性咳嗽特点：早期为轻度干咳，后转为湿性咳嗽，有痰声或咳出黄色浓痰。症状：早期有感冒症状，如发热、打喷嚏、流涕、咽部不适。原因：主要由呼吸道感染引起。六、细支气管炎性咳嗽特点：刺激性干咳，可以咳出较多痰液。症状：咳嗽伴发热，呼吸急促和喘憋。原因：病毒进犯细支气管的黏膜引起炎症。哪些食物可以有效缓解咳嗽？一、罗汉果。罗汉果不仅是一种名贵的坚果类食物，同时中医认为罗汉具有清热肺止咳等多种功效，尤其可辅助治疗由于肺热引起的咳嗽和风热型感冒。用罗汉果同时饮用水，早晚2次煎服就可。二、生姜。俗话说冬吃萝卜，夏吃姜，人不可百日无姜。生姜本身就具有散寒、止咳、暖胃等功效。三、无花果。中医认为无花果具有清热解毒、利咽抗肿瘤等多种功效，临床常用无花果辅助治疗肠炎、便秘、喉咙痛、痔疮等疾病。夏季常吃无花果，可缓解痰多引起的喉咙不舒服的问题。四、胖大海。众所周知，胖大海对保护个人的音质具有很大的帮助，尤其是喉咙不舒服的时候，含颗胖大海就可起到辅助治疗的作用。其实胖大海还具有清热、止咳等功效。五、鸭蛋。中医认为鸭蛋性凉味甘，具有清肺止咳之功效，在医林传药中明确指出，鸭蛋补心清肺、止咳嗽、百肺汤充实、清肺火，可见鸭蛋的强大功效。六、紫菜。紫菜是一种常见的海藻食物，一般认为吃紫菜具有清除体内自由基的作用，可起到一个促进血液健康的作用。同时，紫菜性平味甘，具有清热解毒、止咳等功效。七、梨。梨性凉，具有生津止渴润肺，同时又兼具化痰，是一种清补的食物。八、萝卜。萝卜也是一种清补的食物之一，夏季吃可起到一个化痰、胀气等作用。九、竹笋。虽说一年四季都有竹笋，尤为春季最多，冬笋最好吃，但是夏季吃竹笋也未尝不是一个止咳化痰的好选择。温馨提示，这些常见食物也只是起到缓解咳嗽情况，假如咳嗽情况很严重的话，建议您及时到医院进行检查，进行系统化的正规